这次要为大家介绍的是雅利田的 AMP777 3D 数位音效抗噪耳机，它能有效降低90%的噪音，打造最棒的聆听效果。有时候想要听音乐，可是许多噪音都在干扰你，让享受音乐都变成一种奢侈。你的困扰就交给 AMP777。它内建40厘米扩音单体 CCAW 音圈，采用 HDSS 技术和 Euphony 3D 魔术环绕音效技术，提供你无干扰的听觉响宴。AMP777 的机体拥有高质感皮革漆外观，头戴以高品质钢圈制成，非常耐用。耳罩轻软舒服，不怕闷热过敏。左耳装置电池，右耳可以控制音量以及切换3D 音场效果。内建的舒压喇叭加上 HDSS 技术带来的纯净音色，让你听再久也不累。接下来要介绍 AMP777 最强劲的功能 Euphony 3D 魔术环绕音效技术，将2声道立体声转化成数位等化立体环绕音响，还有4种音效模式，怎么听都过瘾。基本抗噪模式，增强饱满度，明显拉近人声位置。基本抗噪模式，您再也不用调到最高音量以克服背景噪音，采用降噪技术，能使耳机在人的耳朵上拥有一层保护，同时享受最纯粹的声音。数位 EQ 等化模式，使用无数的数位 EQ 调整技术，将2声道的立体声音源依据音源的结构进行无数的微处理，拉高层次分明，解析度更高，适合编曲多层次的流行乐。音乐模式，经过数位调整，听感空间扩大，精密的 EQ 控制能提供细腻柔和的自然声，还原被忽略的背景音乐及乐器声，并加以定位，感受音乐的丰富性，并兼顾人声演唱，强烈听感震撼你的听觉，听摇滚乐最 rock。电影模式，剧院级3D 效果营造出的开阔音场与细腻美声，进入电影模式有如亲临现场，环绕技术并扩展低频响应频率，带给你史诗场景的壮阔霸气。别再加大音量抵抗噪音了，用料实在，搭载专利音效技术的 AMP777 已经准备好款待你的耳朵。